秀林乡民代表会第21届第17次代表会临时大会，秀林乡民代表蔡培火针对了秀林疫情升温，公所人员全力投入防疫的工作，也有超时的情况，再加上有一些村民在居家隔离的时候没有工作薪水可以领，也就希望秀林乡长能够将奖励公所的基层人员以及村民们的需求。这一天秀林乡民代表会则是召开第21届第17次临时大会，秀林乡民代表会主席赖俊杰则是针对秀林乡疫情升温，也请公所协助村民们做好防疫的工作。确诊人数增加，造成医疗院所以及专责的防疫旅馆不足啊，变成有许多居家隔离及居家检疫还有确诊者都是在家里自主管理，然后自主防疫的部分啊，有些需要乡公所这边以及县政府这边协助的，这段时间可能要多辛苦乡公所的人员，在防疫以及物资的发送，或是村民的一些急难协助的部分，也要请所有公所同仁能够多加辛苦一点的。秀林乡民代表蔡培火则是针对公所基层人员协助疫情的工作可以说是相当辛苦，希望公所能够争取奖励来提振士气，另外疫情期间有的村民没有工作，希望公所能够加以协助。关于我们民政啊、社会啊，这个属于行政的工作人员的，他们你看呢，我们像我们村长来来回回跑来跑去，油钱是他听说是他自己在付，好像公所没有补助他，然后他们的工作量也加重，我不知道有没有给他们加班费，如果没有的话，像那个清洁队员，也是增加他们的工作量，这本来就工作范围以外的了，谁知道这种病毒是突然现在才出来的，这个部分呢，除了居家隔离的这个是有中央给他们1000块的，居家隔离的是有，那其他像我刚刚讲的这几个工作人员，如果是没有的话，乡公所是不是我们考虑给他们编那个追加预算，编个加班费，或者是奖励金或者补助金给他们啊？我们今年1月16号的时候才发那个振兴礼券，以为说病毒的这种疾病大概就这种流行病大概就没有了，谁知道现在又开始大爆发。每个家庭的生活费用都已经越来越困难了，尤其最近又有通膨，所以，大家的生活都比较困难，所以这个东西，是不是在5月份的定期会的时候，乡长这边也可以考虑看看，针对村民的需求的部分，或者是看怎么样协助他们。秀林乡长王贵表示，感谢秀林乡民代表蔡培火的建言，公所会竭尽所能来加以规划各项福利措施。比如说加班费，或是说补休等等的方式，我想这个我们还是照规定走，这个他的规定嘛，我们不能随便加班嘛。那奖励金的部分也一样，我们看看用什么方式。那我们的方向就是尽量能够可以的方向来进行。我已经有在做一个就是资料的一个修正，因为我们有一些那个文字上面的修正是因为跟去年的不太相同，我想说我们这次再给它弄定清楚一点，我们希望是针对真正的实际所谓的抗疫者或是确诊者还有失业，是因为疫情受到失业的人受到影响的人，老板叫他不要工作的这一群人其实都 OK 的。秀林乡长王贵表示，疫情在秀林乡持续升温，也请代表会同仁们能够共同来帮忙，有任何建议都可以立即来反映，希望在各项防疫措施上能够更加顺利，共同来为疫情渡过难关。记者邱文雄报道。